哇，咒术回战最新一话的剧情简直是天旋地转，就像五条悟老师的遭遇一样让人抓狂。原来虎杖悠仁是树挪失散多年的双胞胎弟弟，还是说树挪其实是虎杖悠仁的失散叔叔？这张的简直引爆了咒术圈，大家都热烈讨论虎杖和树挪的秘密家庭关系。不过可以肯定的是，他们俩确实沾亲带故，而且关系还非常亲密。废话不多说，赶紧来趴一趴吧。上一话我们花了很多时间在黑伞的原理上，五条悟老师透过回忆解释了黑伞那复杂的运作机制，结果却发现黑伞很多时候都跟运气有关。接着画面回到主战场，树挪正同时迎战虎杖、战象和珍惜。树挪使出第三次连续的黑伞攻击，而且他平常挥砍的威力也似乎有提升。接着树挪又用黑伞把战象砸进墙里，不过战象利用硬化的血液做成盔甲，避免受到太大伤害。战象注意到无论树挪透过黑伞强化自身多少次，只要受到虎杖的攻击，他的咒力输出和咒力控制就会莫名其妙的下降。虎杖拥有比其他人更能伤害树挪的独特能力，请务必记住这一点，因为接下来的超大反转会让一切都变得合理。上话拉鲁使出浑身解数的咒术，成功吸引树挪的注意力，让虎杖可乘之机。只见虎杖蓄满能量，以及超大威力黑伞正中树挪那已经受伤的伤口，黑光四溢，旁白的忍不住宣布，这一发黑伞完美释放了虎杖的全部潜能。新的一话一开始就来个大回马枪，李梅问树挪虎杖到底是什么人，因为李梅觉得虎杖身上有股跟树挪很像的奇怪气息，但不像单纯是树挪记述过他身体的关系。树挪这个大嘴巴直接就爆料，虎杖就是剑所搞出来的实验品，我早就说过剑所不会无缘无故生小孩吧，不至于很多人等着吃瓜等了老半天吗？这话总算给个交代了，大家准备好迎接震撼吧。然后树挪又说他自己其实是双胞胎，为了活下来还在娘胎里就把另一个兄弟给吃掉了，这个灵魂很顽强，一代转世续存。剑所这个大反派不知道用了什么方法，最终到转世到虎杖悠仁他老爸身上，也就是虎杖人的灵魂，然后剑所却附身在了香子身上，跟着虎杖人生下了虎杖悠仁。所以说树挪其实是虎杖的叔叔，因为虎杖悠仁是树挪失散多年的弟弟的转世之子。这不代表虎杖拥有跟树挪一样的潜力，甚至有可能强到跟诅咒之王匹敌的地步。不过嘛，最让人笑到喷饭的就是这一话的早期翻译，居然把叔叔翻成弟弟，差点没把我当成堂哥，这可真是天大的乌龙事件啊。推特更是炸开了锅，以为暗示的虎杖是树挪失散多年的亲弟弟，这不就坐实了大家多年的猜想？就连我有做过相关的影片分析呢，结果嘛，许多粉丝嗨到不行，以为多年的脑洞成真了。但别急着叫叔叔，实际上最新化的正式翻译解释，虎杖的爸爸是树挪弟弟的转世，换句话说，树挪跟虎杖悠仁的关系更像是叔叔和质子吧。回到战场上，树挪正和虎杖展开正面对决，只见虎杖不负众望，连续使出两发黑伞，紧接着又补上第三发。旁白激动的解说，虎杖体内存在两种术式，因吸收咒胎九香图四号至九号，而刻录的赤血超术，还有树挪收楼被刻下的玉厨子。没错，他不只是因为树挪记述过他的身体而学会的，更因为他继承了爸爸的灵魂，也就是树挪弟弟的转世。在咒术回战的世界里，双胞胎可是共享力量的，所以树挪的弟弟自然拥有跟他相似的实力和潜力。接下来的画面更精彩了，只见虎杖徒手拆了巨型建筑柱，像投掷标枪一样射向树挪，还不忘捉起树挪的脚，拉近距离再来一发黑伞，在短短几分钟内就使出了四连黑伞，这实力简直是可怕。由此可见，虎杖的潜能真是深不可测啊！连树挪都被虎杖的黑伞实力吓到吃手手。还记得虎条悟在第十二话的预言吗？他说虎杖最终能学会使用树挪的术式，这个预言成真的啊！当然也不能妄想定论说虎杖现在就能跟树挪一样熟练的操纵，人家树挪可是经验老道的前辈，不过虎杖肯定潜力无限，假以时日一定能跟树挪一样强。话说回来，另一个有趣的点在于朱野的登场，还记得朱野之前问五条悟他们的场面吗？朱野问能不能继承七海死后留下的咒具，当时五条悟就说虽然他们跟七海认识更久，但七海最信任的人就是朱野，所以咒具应该由朱野继承。现在朱野用他的咒术召唤一条龙攻击树挪，这里想提醒大家一下，
虽然焦点都在觉醒后的虎杖和树挪的世纪大战，但别忘了虎杖的伙伴也在一旁协助战斗。这可是团队合作，并不是单纯的一对一对决。如果真要一对一的话，虎杖现在肯定还是打不过树挪的。可惜猪野的龙没撑多久就被树挪轻轻松松地切碎了。当猪野想用偷袭的方式拿西海的舟具攻击树挪的时候，又被树挪用腿轻易挡下。虽然猪野攻击失败感到非常挫败，但也算是帮了虎杖一把，因为虎杖捉住了这个空档，又是帅气地来了一发黑闪。觉醒后的虎杖简直像个战神一样，终于有主角的架势了。要知道树挪可是很少会露出惊讶和挫败的表情，多亏了猪野的神助攻，虎杖现在占人上风。只见树挪使出浑身解数，先是猛击再是横扫，想要把虎杖打趴下，但是通通无效。虎杖就跟个橡皮人一样越战越勇，一个又一个黑闪招呼到树挪身上，六发黑闪连打，这在咒术回战的历史上恐怕都是史无前例的超强连击了吧。挨了这么多黑闪，树挪虽然有点狼狈，但也没倒下，他抓住了虎杖的脸就是一滑，鲜血直流。然而这一招依旧没能阻止虎杖的猛攻，只见他蓄力一发，第七发黑闪又糊到了树挪脸上。现在的树挪可谓是暴怒了，浑身血淋淋的，狼狈不堪，还忍不住大骂臭小鬼。看样子树挪是真慌了，觉醒后的虎杖实力不容小觑，每来一发黑闪就更上一层楼，进入超神模式。而黑闪打得越多，就越有可能继续命中更多黑闪，形成可怕的黑闪循环，屋漏偏逢连夜雨。就在树挪焦头烂额的时候，猪也像是丢飞镖一样，把七海的咒具远远地砸向树挪。状况不妙的树挪被砸得个正着，你猜虎杖会做什么呢？不用猜也知道，他又利用这个绝佳的时机突袭到树挪身后，再补上了一记黑闪。所以这是虎杖连续第八次发动的黑闪，上一张是一次，在这一张有七次。树挪的表情看起来困惑不已，不知道到底发生了什么。这就是本章的结尾，树挪可能在想这是什么黑闪特卖大甩卖。无论如何，觉醒的虎杖真是怪物，而且他也不孤单，他仍然有盟友在尽力分散树挪的注意力，足够长的时间让他对树挪发动黑闪攻击。经过这么长时间，虎杖会成为击败他叔叔树挪的人吗？但是这间下下已经多次欺骗我们，给了我们虚假的希望。据我们所知，树挪可能在下一章突然扭转局面，然后我们又回到原点。但好吧，我们需要讨论一下这个关于虎杖和树挪秘密家族，因为这解释了很多问题。这解释了为什么郡守那么感兴趣虎杖，解释了为什么树挪的最终形态有双倍的手臂、双倍的眼睛和双倍的嘴巴，他们来自树挪在母胎中吞食的孪生兄弟。这也解释了虎杖为什么能够比一般人更好地适应成为树挪的容器。作为树挪的质子，虎杖是理想的容器，他与树挪的灵魂高度相融，这就是为什么他能够将树挪阻挡在外。这也解释了虎杖为什么有能力比其他人更伤害树挪的灵魂，因为他们不仅一段时间共享同一个身体，而且他们还拥有相同的咒术，而且虎杖是由树挪灵魂的另一半创造出来的。好了，家族恩怨终于爆发了吧。我们现在也知道为什么树挪对虎杖特别生气，以及为什么他总是在明明不该的时候继续臭骂他。原来这都是严厉的爱，树挪就像令人讨厌的叔叔，因为他内心深处害怕你比他更出色。不管怎样，我真的很高兴我们终于得到了关于虎杖背景故事。就像我说的，这解释了很多问题，我希望我们能够了解更多故事，包括虎杖人的最终命运。虎杖幽人的父亲死了吗？还是他的灵魂现在在虎杖的身体里？还是他还活着，可能以后会出现在故事里？觉醒的虎杖是否真的有机会打败叔叔树挪？你们对于这一话有什么看法？欢迎你们留言告诉我，我们可以一起讨论吧。那我们下个影片见，拜拜。